大家好，今天文悦电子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这个组装机的这个板。这个是一台组装显示器用的这个主板，这是电源板，这个是好像是都不配套的，可能是被别人改装过的。那现在的问题呢是这个直灯会暗一点，就是那边也没有显示出来。那我们现在试一下，看看这个故障现象。我们把它通上电啊，看到了吧？这个直灯原来就是亮的很蓝的，颜色很蓝的，估计现在是要么就是供电不足，要么就是这个芯片有问题。那我们修这种板呢，首先要检查一下它供电。我们一个表笔，黑色表笔接地啊，直接接我们这个地线吧。我们测这边供电，先测一下这个供电。这边供过来的是12伏，我们这里标有的，这里有个12伏供电。我们测一下这个12伏，这边这个角是12伏的，12伏是正常的。那我们看着这个直灯还是闪，我们再测一下这边这个芯片的供电，看看这个稳压模块供电好像是偏低了一点吧，按道理来说这个应该是3.3伏供电。我们看一下输入电压，这个是输入是正常的，这边是接地的，中间这个角是输出。我们看这个指示灯，那我们刚才通电的时候它瞬间是蓝色的，那我们拔掉电源，等它黑掉指示灯以后我们再通电，看看这个是3.3伏，模块性能不良呢。那我们是用可调电源加一个电压上去看看。我们不要这边供电，就是拔掉这边插头，直接用我们这个可调电源3.3伏的供到我们这个芯片上，看看这个指示灯是否亮得正常。可调电源的负极已经接到这个板上了，我们再通过这个夹子看看，我们这个已经万用表显示3.3伏了，我们直接通到这里来，看到了，我们这个指示灯已经亮得正常了，不会偏暗了。如果我们用回这个板呢，电源板呢，它就会出现偏暗了，用一下子它就是电压偏低了，供电不足。由于这个稳压模块输出的这个电压不稳定，我们怀疑这个模块有问题。它是这个角输入，然后这个角接地，这个角。这个板由于这个稳压模块输出电压不稳定，有时候得有时候不得。没有这个稳压模块，我们用一个小通用的稳压模块改一下，或者我们在旁边装一个大的稳压模块，看看在这里它预留有的，这里有预留有。这个是输入，这个是我们可以装一个108433，把这个拆掉，我们试一下。那我们安装之前要对我们这个进行处理一下，因为这里这个铜箔已经氧化了，我们把它刮掉，重新上漆，焊一个108433，看一下。我们刚才检查出这个稳压模块坏了，
由于我没有同样的型号的稳压模块，就是这个小的 DC 转换，它是12伏转成3.3伏。那我们现在用这个大的稳压模块进行代换。这个大的稳压模块呢，就是叫108433。这种很多主板啊、电脑主板或者电视机的主板都有，这种功率比较大一点，相对来说比原来的这个小的稳压模块更耐用。在我们不影响这个维修质量的前提下，我们就会用这个大的模块 DC 转换模块来代换，这样也是可以完美修复的。我们测一下它的输出电压，一样是3.3伏。我们再测一下它这个平供电，这个平供电它这个是用12伏平供电的，所以说它输出也是正常的。我们按关机再开机，这个也能控制。由于它没有拿屏过来，我们就只能是观察这个灯颜色正常，那就是证明我们就修复成功。好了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，请你多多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